嗯，打得了呀，痛吗？这冇那么吃么的呀？去讲别个，那么首先要问候给我给他们与去会的打那些参与七人法会的尊贵的国师加昌仁波切、苏曼高瓦仁波切，还有山知识、主顾上师，还有僧伽大众，还有所有的在家法友们，首先问候大家，这是得嘞，吉祥如意。打的人得了，木腿呢，确实对生前别个操那心了，么我们今天呢，打点了菜了呀，驱逐嘛，虚呢这个面到上这个多，会继续操心驱讲解逐点拿了呢，打了人杜松前巴的大众开示的呀，这一篇，我觉得可以称为就叫做六法。感情不惆怅过的是，总之呢，在这一篇当中提到呢，要证得无上的佛果，必须要具足6种重要的顺缘或者说条件。那么其中呢，我们首先这里面说信心是最重要的。昨天的课程当中呢，讲了一些关于信心还有信任，在我们实际生活中有什么样的好处。接下来，我想讲一些关于信心和信任，在我们跟别人相处，呃，还有在社会当中、社会生活中有什么样的帮助或者说益处。首先，第一点，我觉得信心还有信任是社会大家能够合作的一个隐形的，像是粘着剂是一样的。这是什么意思哦？就是我们的日常生活当中，实际上都是在各种不同的信任当中度过的。呃，举个例子来说，比如我们去医院，那么最主要也是因为信任和相信这个医生，他会很好的诊断看诊，他不会伤害我们，所以我们对医生是有信任的。还有呢，呃，比如说我们会储蓄金钱，那么同时，比如说像有存折银行卡这些，主要我们会放心的存在这个银行，也是因为相信这个银行，同时也相信这一张信用卡也好，这张存折也好，这张纸它明天能够换取其他的东西，或者说买到东西，就我们相信金钱。对于这个钱的一种信任。另外还有就是我们会把钱存放在银行，或者说我们会和陌生人、不认识的人做生意，然后还敢在这个比如说合约上签名，或者或者我们就只是在某个餐厅吃饭吧，或者说你敢独自外出，这一切都是因为我们的内心有一种基本的信任在。所以这是说，我们要生活在这个社会当中，你必须心中要有这么一种信任才可以才可以很好的生活。然后第二点，我觉得信任跟信心很重要因为这时候我们才能够真的成为我们呢，就是我们才有可能形成。这是什么意思哦？我们常会说我们，那这个我们是如何形成的呢？就是因为我们对于我们很多人对于同一件事有共同的信念，或者说有一种共同的相信跟信任，而形成所谓的我们。例子来说，我们相信比如说科学，或者相信民主，呃，这都是一种共同的观点。或者说，我们有的人想要保护环境，或者想要一起战胜这个疫情，
这都是一种共同的目标。又或者说，我们对于三宝，是有信心，或者说我们想要吃素哦，这可以说是一种信仰，或者说生活方式共同的。甚至哦，譬如说我们藏族来讲，有安多、卫藏、康区哦三区的藏人，也认为我们是一体。这种一体的认同呢，也是来自于我们的信念，一种相信。相信什么？相信我们是同一个血统、同一个语言文化，同一种习俗、生活习惯，所以才会产生这种我们是一体的认同。那么再来第三点啊，我觉得如果没有信任或者没有这种相信的时候，我们就无法承担承诺这种要做一个好人的责任，就无法承认。换句话说，信任是我们能够成为一个好人，或者承担身为一个人的责任的一种担保。这是什么意思哦？举例来说，很多人，有些人他没有，无论有没有人在看着他，有没有人在督促着他，这些人他们还是愿意去做好事，或者说他们能够这个遵守规矩。原因是什么？这是因为他们内心有一种信任。这是什么意思啊？他们内心具有什么样的信任？可以说是他们内心有一种相信说，无论我们做好事还是做任何坏事，总之我们的一切行为佛陀都在看着，他们有这种相信，所以他们不敢随便的做坏事，而尽量愿意去做好事。所以也可以说是相信，譬如说行善会有好的果报，造恶会有坏的果报，这是对于因果的信任，这也是他们内心可能具有的。或者说，他们可能相信历史，所谓的相信历史，就是说历史时间会做出一个，比如说公正的裁决等等。或者也可以说，就是相信社会哦，最终会这个善有善报的，也就是对因果的一种相信。那么，这里谈到的这种信任或信心，我觉得就是我们内心的一个秤，也像是我们内心的一个声音，它会不断的提醒我们这个不该做，然后什么该做。而且呢，这种发自内心的行为哦，它不是因为害怕法律，或者说害怕被惩罚而遵守这些规矩，它是自愿自发的选择行善，而且承担这些责任，甚至呢能够愿意为他人而牺牲奉献自己。一般来说，当我们谈到信任，很多时候会觉得是个人的事情，但是实际上来说，它也是我们社会很重要的一个议题，不就是你个人？因为我觉得信任，就像刚刚说，它像是一个粘着剂是一样的，可以把人跟人我们整合、粘合、结合在一起，所以让我们愿意共同去做一些事情，创造出这样子同心协力的一种机会。所以将我们分散的人能够凝聚在一起，成为一个我们这个整体，让大家能够心往一个方向去想，然后心力量也往一处去使用。所以信任呢，就像是内心的一个指南针是一样的，它在不知不觉中就指引我们要成为好人，去做好事成为能够承担责任的一个人。
근데 인주 산에 텐두 이세기 배 킹대베 지소시미나呃，킹대베 지소대베所以呢，一个充满了信心还有 춘지인데 信任的社会， 소속속기 텐데기베 它会是一 지소시마 个有能力、근데 인주团 산다시다 结，还有也 이세시아게 是一 아주 个温 미그 暖 통하래 的社会。미그 통하래 当然，통하래게 这个信 근데 任哦，아주 我们 소와 眼睛是看不见的， 소화계약이 它是无 망고 形的，덕시더부디 但是哦，它 안주와디 就是它却是 안되네 我们 고 能够共同生活 가쇼이다 的一 근데 个 지사디 根基。미겔라 참베이네 계셔보 지소라 所 참베이네 以，信任我觉得对于我们个 당연히 人来说很重 다들 要，벨하쇼니 참베이네 对于整个社会 지소라 也是非常重要的。 다들 집 다들네 무투이세는 那么 저기 接下来， 베베 我们 소수지는 继续的进入到杜松 다들 前八大众开示 소수지는 的这个 무투이 六 마셔는 法这 사람 一篇的 신이 内容。 맞다고 所以这 진짜 里的主 대박스는 文是： 대박당 论师们 진짜 虽然解说 대박이네 许多不 대박당 同类型的信 그리고 心， 例 무슨라 如 대박당 对所知四谛的 그러니까 信心、 对 지불라 果位 대박당 三身的 내 信心、 부처스나 대박당 对业因果的 대박당 信 와 心、 지라와 对所 망보지 依三宝的信 대배 心 대박당 等等。 당외 대박당 但据 이시다 说没有一种信 지파티 心 매서 不含摄在 대박다 三 대박 种信心之 진로 中， 개체네 也就是欲乐性、清净性、圣洁性。所以呢， 세상다 具足信 그 心极为 공부지다 重要。 인시제 최세야리야 所以就 당부 像这一段 대박이 啊，杜 제도 松 안에 前八 진리 所说的， 대박이다 修持佛法 다이네 啊，首先是 참선이야 需要 되나 信 스페셜 心， 럽션 还有 시기 信任， 근데 这非常的重 진리 要。 카시기 양 깨진데 럽시기 但这里接着杜松前 스페셜 八就 럽션 说到了， 런시나 学习 미래가 有些学习 진짜 经论的 예수는 这种 대박 论 내내 师可能 두루 会说， 懂得 근데 经论就够 진리 了，有 세대 智慧就好，不需要信 다이네야 心。 동을 토할래야 但是实际上， 덴바시 된 即使我们 가리거든 对于 찰람이 这个四谛 대박이네요 有它 딘시기 的意 빵랑 义是什么， 토할래야 了 대박 若 딘시 指掌。 대박이나 但是 근데 如果我们对 딘시에도 四谛的这 리더다 种 딘데레 取舍 삼삼시 次第 딘데지기 가르쳐 没有 고안다고 지다 信 딘데지기 心和信任， 다 딘데지기 가르쳐다 고안다고 지다 换句话说，对于可能四谛就只是一种 딘데지 它 삼월로 的 지 知识上的了解、 강도 认 배기 识，但是 입에 가자 구이도지래 对于应该这么 엄마 做， 드린 랑베 就是 라네 应 땅 该止恶 거상래 삼삼로 行善，然后 이게 对于苦 모사 集灭 최버지 道要 지다 这个集要舍，苦要 라네 认识。 만다로 냠스 对于这个的 망하네 取舍次 덴바시 第 시에바 没有 담바시 信 에바라 心，也没有 개바시 这种 람네 急迫感， 근데 就会觉得说， 지상에 这个就只是意思是这样，你很难真正升起一种 다른 신변한 心力，说 남사 这是很迫切需要的事，我现在就要开始去做。 比如说面对痛苦、消除急就是烦恼等等。所以如果没有这种实践，也没有这种修行，那懂不懂四谛也没有太大的差别了。或者说对于业因果也是一样的，我们对于业力因果如果没有信任和信心，只是知道是没有用的。比如说你可能也说得出来十不善业是什么，也都能够一个一个讲出来，甚至能够知道这个业有分为就果报有分为现法受果报、顺生受、顺后受等等。就是你可能对于业因果，它的分类、它的内容知道的非常清楚，但是如果内心没有真正的信任，你就不会如理如法的去止恶行善。如果这样子的话，懂不懂这个业力因果，对这个道理认不认识，没有太大的差别了。所以呢，有没有信心和信任对我们的修行方式造成很大的差别。那一般来说，信心有分很多种，但据说就像这里说，可以含摄在欲乐性、清净性和圣洁性三种当中。那冈波巴大师在《大众开示全集》中有提到，他说什么是三种性？有第一个清净性是说，当我们见到真正的善知识上师，你会想要听闻他的开示，或者说当你来到殊胜的圣地时，比如说到了大昭寺前，或者在布迪嘎亚这里，你会非常的感动，比如说汗毛直竖、热泪盈眶。这时候的信心升起就叫做清净性。你可能因为见到某位上师，
或者说听到它的开始，你感到很感动。再来第二个呢是圣洁性哦，就是说你对于圆满正等觉佛陀他的这个教言哦，无论是广很深广的内容，或者说只是简单的几句，你都愿意毫没有疑虑的去修行，这就是你有一种圣洁性了。再来第三个，欲乐性。冈波巴大师说是什么呢？就是无论你修持是多大的法门，或者是小的法门，你都希望说，我透过这样的修持而达成的果报，能够帮助自己消除障碍，而且你也希望透过这样的修持，一定要获得善趣或者说解脱的这种安乐跟功德，这种叫欲乐性，就你希望得到这样的解脱的安乐跟功德。所以，我们也可以将这三种信心哦，我们放在衣柜上师或善知识身上去升起，有可能吗？是可以的。举例来说，你见到上师的身相的时候，你升起了清净心；你对于上师的言教、他的开示，你升起的是叫圣洁性。再来，你对于上师他心绪的这种功德，你升起了欲乐性，你也想要得到这样子的解脱的功德，这种就叫欲乐性。还有我们在噶举祖师们常常会说前进即为禅修手，所以这说明了前进是非常重要的。所以这里所谓的前进，其实就是我们这里谈的信心。所以第八世法王呢，他在直供一义的注释中提到有这么一段话，他说前进这个用词哦，是口诀师的一种术语，经典当中呢就称为叫信心。信心之中呢，如果没有欲乐性啊，其他信心是没有办法完成的。所以什么叫欲乐性啊？就是刚刚说的，你什么就是你各种无论大小的法门，你都愿意想要很好的去做修持哦，等等。所以呢，这种对于上师正得的佛果，你也升起，我也想要成为那样子，得到那样的果位，这种迫切渴望的心，就叫做虔信。那么，那么，因为呢，这非常的重要，然后会反复的强调，或者说以生命为代价而不舍弃，或者说因为非常的难得，而你想要极大的恭敬去修持了，这就叫做前进。所以前面是前信哦，所以或者说后面这个叫前进。所以你对于上师的这样子的证悟的佛的果位，你想要以生命为代价，也不舍弃，而且以极大的恭敬心去修持，所以再加上一个敬语在里面，这个就叫做前进。所以呢，第八世法王的这段话就说明到前进了，它是一个口诀师特别的用语。然后，而且也说到，在三种性当中，欲乐性的成分是比较重的。关于这种信心跟前进就或者说前信跟前进要如何升起，第八世法王米觉多杰尔继续说到说，前进的升起方式有三种，从闻、从思、从修，就是闻思修而生。但是呢，前面两者所生的前进是不稳固的，真正不退转的前进只有依靠修持才能够升起。所以这说明了什么呢？就是前进可以从文思修三者当中升起，但是真正稳固的前进是从实修中升起的。同样呢，冈波巴大师在《大众开示全集》中也说明了，怎么样升起信心，或者说升起信心的四种因，我觉得讲一下会有帮助。那么，首先第一个，
就是有很多人呢，可能怎么样都对佛法或对修持没有办法升起信心哦。所以第一个帮助你升起信心的是什么呢？就是阅读经典，升起信心。但这里的阅读经典，不就是像我们一般现在看很多世俗的书啊，拿出一本坐下来就开始翻阅，不是这样子的。所以这里提到说，要阅读经典的时候，佛经的时候，或者说佛典的时候啊，你要能够升起信心，是必须要先做供养、祈请，然后再阅读。举个例子，像当时之前有一些啊、当时呢我在那个研读不动佛的相关的典籍的时候，当时呢，我就会啊、特别的很好的做供养集锦之后，然后来翻阅跟研读相关的内容。那后来也真的我发现，对于自己会升起信心了，对这个法门升起前进很有帮助。所以同样像如果你们翻阅密勒日巴大师的道歌或传记，也可以这样去阅读。这是第一个帮助你升起信心，就是阅读经典。第二个是要跟有信心的道友相处，才能够升起信心。举例来说呢，就像你跟这个蓝靛呢相处的时候，就会变成蓝，就是一种蓝色的颜料。然后还有你跟胭脂相处的时候就会变红，所以这都是两种，一种是蓝色的颜料，一种是红色的颜料。就你掺杂了蓝色的颜料的时候就会变蓝，红色颜料的时候就会变红。所以换句话说，你如果能够长时间是跟对于佛法有信心的道友相处在一起哦，会对于你升起信心非常有帮助。第三点是要依止真正的善知识哦，能够帮助你升起信心。所以，如果你能够真正的和真正的善知识相处的时候，那这时候的真正善知识是什么呢？是指说他会不违背任何法而实修的人。换句话说，他是不会有太多的这种偏私之心的，或者说宗派之分的。这很重要。如果一个善知识他是很有这种宗派之分，然后有自他这种分别的话哦，那么你没有办法真正对法升起信心。再来第四个升起信心是什么呢？就是你要观修死亡无常。很多时候我们说，不过观修死亡无常哦，是的确很容易帮助升起信心，因为这是我们能够经历的。譬如说，我们看到很多身边的人，可能去年还在，今年就不在，或者说上个月还在，这个月就不在，甚至上个星期还在，这个星期就不在了。所以，我们的确应该多花一点时间在思维死亡、思维无常上，然后常常思维什么时候死亡，我们真的没有把握，寿命没有办法延长，死亡很快就会到来，然后帮助你呢很快速的去面对、了解这个无常，还有确信这个死亡无常是一定会到来的。这时候你就会对于佛法更容易升起信心。所以以上呢，这就是冈波巴大师他谈到升起信心的四个因。接着呢，冈波巴大师也说过信心升起的标准是什么。他说呢，如果我们的内心对于死亡无常是真的深信、真的了解的时候，你心就自然能够从今生当中的很多的贪执放不下，你就愿意放下，你就不会再继续去贪了，你就转向了。还有呢，就是你会确信业力因果谨慎的取舍善恶，精进的去积资进账等等。所想的、所做的都只有佛法，会达到这样的一种程度的。
那么接着呢，就谈到进入到智慧，这是第二个，所以第一个谈到信心，六法中第二个是智慧。同样在大众开示，杜松前把大众开示的六法中哦，他在讲说了信心之后，呃，第二个重要的就是智慧。那么智慧呢，为什么重要哦？那么这里的主文哦，主颂是：然而呢，有信心却没有智慧也是不行的，因此智慧极为重要。论师们说，根气钝者，钝根者随性行，没有智慧就不知道想要宣说什么法，连什么是正确无误该做的事都难以辨别，被邪恶的善知识所蒙骗，也毫无办法。所以这一段哦，杜宗简八说到，在你有信心的同时，也要有智慧，这非常的重要。而且呢，杜宗简八他透过了道理还有经论啊，来成立他的这个观点。首先，他所说的道理哦，大约有4种，其中第一个理由就是还要有智慧的理由是什么呢？如果问经论中说只有信心，或者和信心智慧两者兼具，哪个比较重要？答案是什么？答案是同时要有信心和智慧，就是信心智慧两者要兼具哦，是更为重要的。有信心哦，固然说非常重要，但是如果没有智慧的话，它会有问题的。所以经论中、佛经中就提到这个问题是什么？就是根气钝者随性行啊。其实这就有点像没有智慧的信心哦，就像现在所说的迷信是一样的，或者说愚信、迷信，这多少是有些被看不起的。所以，如果在信心上面还要有智慧的话，那么佛经当中就形容说这个叫立根者随法行哦，那这是受到赞叹的。所以呢，虽然说有信心非常重要，但是信心和智慧两者兼具更为重要。就是说，只有信心是不够的，还要有智慧。所以这是第一个理由。那么接着第二个理由是什么呢？也就是说，如果没有智慧的话，就是这一句哦，我觉得可以有2个，就是这里的主文杜松之巴是说没有智慧就不知道想要宣说什么法这一句，但我觉得这一句哦可以是说分成2个部分。第一个是说如果没有智慧，听法者不懂得如何听，然后说法者也不懂得要如何说，所以有这2个部分。还有这句呢，它有的意思是说，就是说，如果没有智慧的话，听法的人呢，他可能就会听不懂，他有这个意思的。第三个理由是什么？就是如果没有智慧的话如果想要我要做的正确，想要做出有意义的事，就要做出一些正确有意义的事。但是实际的修持时实践的时候呢，因为没有智慧嘛，就不懂得方法是什么，结果最后愿望可能会反而颠倒了。再来第4个理由是，就算对佛法有信心，但如果自己对于佛法的学习还有了解是不足的，所以首先你就没有办法辨认合格的上师，还有合格的善知识是谁。所以这个时候呢，邪恶的善知识就很容易会欺骗你。所以为了避免这种情况光是信心是不够的，还需要有能够辨别的智慧。
接着呢，主文中内文中又提到，因此阿舍离无尽会说，此前诸要目，佛为智慧说。这主要说明什么？就是说禅定还有智慧禅定和精进等等这一切都是为了升起智慧而宣说的。所以前面呢是理由来说明要有智慧的重要性，接着是引用经论来证明说需要智慧的重要性。所以这里提到一位叫阿舍利无尽慧，他其实就是指吉天菩萨。那为什么说这里阿舍离无尽慧就是吉天菩萨呢？那么，因为印度有一位阿舍离叫做智慧金刚，他所写的，然后现存在丹珠尔中的一部著作叫《见真实义道》，里面提到阿舍离无尽慧也说圣意非心境，说心是世俗，所以他引用了这个就是《入菩萨行论》里面的这一段话。所以这说明了什么呢？就是说入菩萨行论的这段经文就是阿舍离无尽慧所说的。同时呢，同一部著作当中也提到，智慧品由阿舍离无尽慧所造。也就是说，入菩萨行论的智慧品是阿舍离无尽慧所造。所以这也证明说，阿舍离无尽慧指的就是吉天菩萨。还有呢，丹珠尔中呢，还有一部没有这个署名作者署名的《入菩萨行论》的注解，里面提到这么一段话说：阿舍离无尽会获得圣文书的成就受记，如果舍弃他的教言而追随凡夫的随意之说，这是极不合理的，应当远离。所以从这里也可以推论出，阿舍离无尽会，它就是这个指西天菩萨。还有最清楚的一个引句是《噶当宝典》，提到说文殊师利与无尽会、厄拉达日勇士金刚等等。这里面在提到菩萨界的这个传承的时候，就有提到无尽会。那么，在测丘陵永金测丘陵这位大师所写的《道次第传承上师传》中，就有提到无尽会，指的就是佛子吉天，就是吉天菩萨的译名。所以你可以看到，噶当派的祖师们也会大量的使用这个名号，就是他们会用无尽会菩萨来说是吉天菩萨。那么为什么吉天菩萨会称为叫无尽会？那包租拉成瓦在他的入行论大书中有这么一段形容，他说：百千般智皆微服，海众眷属悉折服，首宣菩提行论时，无尽智藏。所以当时呢，就是这个吉天菩萨他在这个法座上嘛，然后当时所有僧众都觉得说，这个人根本是只会吃喝拉撒睡，他不会这个讲法的。但结果呢，他却在这个时候说出了这个入菩萨行还有智慧品的内容，所以当时大众呢就称他为叫无尽智，您的智慧真的是无量无边无尽的，有这样一个赞叹，所以他就得名为无尽慧。所以看来这个无尽慧的名称是来自于这个的。所以总之呢，这里引用了吉天菩萨的若菩萨的经文，此前诸要目，佛为智慧说。所以这里的意思是说，佛陀所说的大小乘的众多的法门，小乘的法含摄在大乘法中，大乘法的一切修持含摄在六度，而六度当中最重要的是智慧。为什么说智慧这么重要？因为获得解脱和一切智的果位，必须要证悟人无我和法无我或法的实相。要证悟这些，光靠信心和信任是不行的，而要证悟实相，
没有智慧也是绝对不行的，所以智慧非常的重要。还有呢，其他的波罗蜜多，就是六度当中的其他几度哦，都是为了升起这样的智慧而说的。譬如说，如果不行布施，就会贪着受用，无法积聚福德资粮。没有办法积聚福德资粮，就没有办法升起智慧。同样，如果不守持戒律，就没有办法获得善趣人天的身体，没有办法获得这样的身体，就没有办法，就没有升起智慧的机会。所以，同样，如果不守持戒律哦，心就无法安住极静，等等等等。同样，如果没有忍入精进禅定哦，就没有办法这个承受文思修的艰辛还有苦行，没有办法承受这一些，就没有办法升起智慧。所以换句话说，前面五度哦，布施、持戒、忍辱、精进、禅定，都是为了升起智慧而说的。这一切都是为了升起智慧，所以可以知道说，在佛教当中啊，智慧是多么重要。接着我们再回到主文哦，是故欲习苦，当生般若慧。所以这说明了止息轮回的痛苦，智慧也极为重要。般若波罗蜜多经中也说：此五波罗蜜，若无智慧摄，不能触菩提；若为智慧摄，方得目之明。这说明呢，不被智慧摄持的任何善行，就像盲人没有向导一样，不能成为菩提之因，连波罗蜜的名称也得不到。首先啊，《入菩萨行论》里面这里提到说：是故欲习苦，当生般若慧。也就是说，如果不想要痛苦，想要快乐的话，这必须升起智慧。所以这有两层意思哦。从暂时来讲，想要为了此生的快乐，或者就近为了成就佛果，智慧都很重要。接着引用了般若摄颂的内容，此五波罗蜜若无智慧摄哦等等等等。那么关于这部般若摄颂呢，有一个第三世伽玛巴让九多杰所写的注解。呃，历代的伽玛巴的在做佛法学习文思的时候，都会先从听闻般若经开始，有这样的传统。尤其呢是在第六世法王伽玛巴通王敦殿的传记当中哦，就提到他们都是从般若摄颂开始学习佛法、听闻佛法。所以般若摄颂里面前面这一段就提到说，大乘的一切修持都含摄在六度，其中六度当中，智慧是最为重要的。如果没有智慧的话，前面的五度就像是没有目、没有眼睛了，就是像盲人是一样的。原因是什么？如果没有智慧，无论你积聚多少的福德资粮，尽除多少障碍，都没有办法从轮回中解脱。为什么会这样？就是因为没有智慧，你就没有办法证悟实相。没有办法证悟实相的话，你不了解人无我，法无我的话，你就没有办法行持布施。那么没有办法真正行持布施，也只是在轮回中，得到一些好的果报而已。没有智慧哦，同样持守戒律也是一样的。如果没有智慧的持守戒律，也就只是获得人天的这样的身体、这样的果报而已。所以哦，总之呢，这个这个智慧哦，就像是从轮回中解脱出来的眼目是一样的，非常的重要。甚至哦，我们说如果没有智慧，或者说这种羞耻不被智慧所摄持的话，布施和持戒啊，布施度、持戒度也只能叫做布施和持戒，没有办法叫布施波罗蜜多。就是因为如果没有智慧作为这个助伴的时候助缘的话，仅仅依靠布施、持戒等等是没有办法解脱的。同样，如果有智慧的时候，一切所做呢都能够成为得到一切治国位的因。
如果没有这个智慧呢？어, 어, 말다. 다다디 못되니 책들. 이 책이. 다다 다나 시디 가르자 책디. 초슈 책디 마셔야 돼. 초슈 책. 초슈 책들라 실업 동배스는 지시하다 전주가 남던 로스. 기계나 세감지 지나 집에 버려도 지금 뭐 수요시에서. 대나 실업의 신도 개체의 지퇴도 시에 실업이 중미용. 所以呢，这里是应该是宋文里面的内容。没有智慧作为助伴，即使把整个三千大世界装满金银等财宝来布施，也只是布施而已，不能成为布施波罗蜜多。如果被智慧所摄持的话，即使是给一只老狗一口食物，那也能够成为布施波罗蜜，能够获得一切治国位的殊胜善业。因此呢，有没有智慧有很大的差别的。所以这是为什么在像宝王让智多杰在《大手印祈愿文》中说：“我等无量一切有情具，加行意乐清净雪山中，流出三轮无垢善根河，唯愿归入圣者四生海。”啊，所以就像这里说，如果没有智慧，我们就算是以无量的金银财宝做布施，也就只是布施，它不能算布施度。但如果有了智慧，就算只是给一只老狗一口食物，那也会成为布施波罗蜜的。那么关于智慧哦，是一般来说有很多种，但并不是随便什么智慧都可以算在里面的。就是在佛法里面提到，最重要的智慧是三种，也就是闻思修的三种智慧。第一个闻所生慧是什么？就是依靠闻所生慧哦，帮助我们认出痛苦的因是烦恼。而且闻所成慧意思是说，你认识到、知道说是自己犯了错误，还有是自己累积了罪业的时候，知道问题是自己，不把责任推给别人。所以认出是自己的意思是说，认出这都是自心烦恼的一个过失。所以这是闻所成慧哦，就是能够认出你的痛苦的因是烦恼。第二个思所成慧哦，就是透过思维而升起的是智慧，是说你对于这些烦恼，对于自己的烦恼，它会造成什么样的坏处、过患，是大是小，还有自己的烦恼到底是怎么样的一个情况，你好好的思维观察，你会懂得它。那么接着你就不会，你就有一种正念和不放逸，让自己的心不被烦恼控制。那修所成慧呢，是不只是制服烦恼，还能够知道烦恼它是由根本无明迷惑所生，从根本上断除烦恼。所以要具足这样的三种智慧，才能够获得究竟的佛果。所以我想，智慧今天先讲到这里，明天我们会继续呢再多讲一些，谢谢。